好，大家好，来到戴老师说天气的时间了。在今天呢，礼拜二，不过前2天因为我休假的关系呢，所以呢的天气状况来说呢，大家也感觉到还不错。当然，我休假一定是天气好。当然，看看我后面的背景啊，可以注意到好山好水啊。花莲这个好地方啊，可以看到这天气状况来说呢，山上的天气还不错，尤其在中午的时候呢，这个温度状况仍然是偏高。不过我们也可以注意到，在目前的整个花莲的山区的部分，其实你仔细看哦，也可以注意到在山脉的部分有一些这个，因为在403强震之后呢，有一些这个山脉的一些破碎带跟一些包含的一些崩塌面来说，其实在这个跟之前看到整个绿色的山脉已经是完全的不太一样了。不过天气形态来说，倒是在花莲这边阳光还是非常的强哦。我从礼拜天来到这边，那今天是礼拜二，所以呢，明天我就会回到主播台。那天气状况来说，在今天的时候，刚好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整个花莲的天气状况。不过这样的好天气之下，还是要特别注意，你可以注意山区哦。我们看到下午的时候有一些云层发展，在目前的话呢，山区的部分最主要呢，就是下午的时候有午后的雷阵雨，还是有机会在山区出现。所以如果你是在山区活动的朋友，倒是还是要特别注意一下，因为下午的时候，如果山区有山巴吼的话，容易起雾的状况。可以看到现在目前它这个山脉大概到了600公尺以上的高山，山区的部分已经开始有一些这个水汽发展开始出现，所以在这几天其实到了大约到下午以后开始的话，在南投、嘉义、高屏山区的西半部地区都容易有午后阵雨，但在东半部地区这边的云层，像昨天礼拜一就没有发起来。昨天的话呢，云层虽起，下午的时候云层又逐渐消散，所以东部地区在昨天都是一个晴朗而且稳定的好天气。那也可以看到花莲的好天气之下，我是坐火车过来的，因为火车的行驶来说，它时间比较短，开车比较累啊，因为苏花公路的状况也比较多，还是强烈建议大家，其实如果说你时间上许可的话，坐火车其实我觉得还是一个蛮便捷的一个旅游方式，因为呢，到这边的时候时间大概2个半小时就到。那像今天的话，等一下我就准备坐火车要回台北。那当然来讲到这部分，我们还是来讲一下这天气状况会是怎么样的变化，用几分钟时间来跟大家讲一讲这个礼拜的天气会是怎么样的一个趋势跟变化。那以目前来看的话呢，我们都还是属于一个比较稳定的天气，最重要就在于说呢，因为我们的东北方的那个台风，因为它移动的速度慢，来注意哦，台风在哪里？台风现在目前还在日本的南方诶，而且最重要一点就在于说，北方你有没有看到有一条锋面带已经开始出现了？这条锋面带的出现，就最主要一点，北方有冷高压开始东移，但太平洋高压的势力因为又略微增强，所以本来在上个礼拜五的时候，认为说这个系统可能会大约从高知到大阪之间登陆，但目前看来可能会从宫崎这边逐渐上来之后再进入到日本。那为什么会整个往东北走？因为最重要，它到时候会被北方的锋面牵引之下，整个就加速整个穿越日本，因为刚好锋面过来，台风系统就会上来。那我们的天气状况来说呢，刚好因为台风本来在上个礼拜，如果到了礼拜二、礼拜三就已经进入日本的话，南边的这边的水汽发展会被拉上来，会使得我们的西南风带水汽进来。可是现在因为它目前走得慢一些，所以相对的对于我们来说的话呢，天气状况来说反而是稳定。只有零星的午后阵雨的部分会在山区出现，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央山脉，我们后面是中央山脉哦，中央山脉的整个西侧面部分下午还是有些零星的午后雷阵雨，那可是呢，东侧面部分的话，相对的就不会下哦，所以像今天的花莲、今天的台东，甚至包含了宜兰，都基本上宜兰这个雪山山脉，像在太平山那边会有一些机会，那平原的部分基本上来说都不会有午后雷阵雨，都是一个非常炎热的天气。那我们来看看未来的1个礼拜的天气趋势哦。可以注意到，在今天的时候，台风会逐渐的往这个宫崎的方向逐渐上去。那对于我们来说的话，我们还是在一个台风外围的这边的下沉区块，这边都是属于晴朗稳定。南边的水汽发展会被它整个拉上来之后呢，反而是过吕宋岛，没到我们台湾上空。那接着呢，我们可以注意到，在未来的1个礼拜的天气系统来说呢，当台风逐渐的北上之后呢，到了礼拜二到礼拜三，你可以看到逐渐往北走咯。礼拜二、礼拜三。然后礼拜四、礼拜五4的时候还在，礼拜5就消失掉了，因为它整个跟北方锋面结合，减弱成低压，变性成温带气旋。那之后呢，我们可以注意到太平洋高压势力在9月1号到9月2号就会开始整个是慢慢升过来，所以在这个礼拜来说的话，即使到了周休假期，也是属于一个晴朗而且是稳定的天气。那相对的午后阵雨状况会随着因为高压势力大概30号以后开始升过来，所以呢30号、31号之后呢，我们的天气就变得更稳定。当然，当台风在
29到30上去的时候，也就在日本这边逐渐在往北走这一段的时候，那它在北上过程当中会拉一些水汽，使得我们西半部地区还是有些零星的午后雷阵雨。那东半部地区来说的话，只有山区下午的时候云层多，像现在我们录制的时间刚好是中午的时候，所以目前山脉的云层正在有些发展的这个状况。那整体来说的话，在这个未来的1个礼拜来说，都是属于一个比较稳定的天气。那我们从未来2个礼拜的模式预报上面来看的话呢，我们可以注意到，在未来的2个礼拜以下个礼拜来看的话呢，以资料上看起来应该是属于比较稳定的状况。因为最主要呢，在于说目前在太平洋面上的话，虽然有一些热带扰动系统有可能会发展，但对于我们来说的话，相对的它整个的时间来说，我们从这个数值模式预报来看一下。好，先来注意哦，我把它直接变成是一个动态的这个数值模式预报来给大家看。好，我们先注意哦。好，那看看后面的山脉还不错吧？让一下，让大家可以看到美美的这个天空。不过这个紫外线指数还真的蛮强的，要提醒大家，在这样的炎热的天气之下的防晒工作不能少。礼拜1的下午的时候，我们有去做一下那个赏鲸船，出海还不错，还看到了领航鲸，也看到了平皮海豚，对，所以看到了这个蛮多种鱼类，而且重点是那个领航鲸不是1、2只，而是有一群正在那边觅食，所以呢，看到了这些画面，真的就蛮让人运气啦，真的是运气好，因为领航鲸不是你天天都能够看得到的。好，那我的模式预报目前好像有点卡住哦，那我们来看看现在目前的资料。以目前的话，我现在资料还卡在那边，因为可能网络的问题哦，所以呢，要不就明天礼拜3的时候，我们有一些资料出来，我看看有没有办法让大家来看一下。好，那我们用的是这个近地面的水气场的资料来给大家分析，看一下在未来的2个礼拜的趋势系统会是怎么样的一个变化。那以目前来看的话呢，糟糕，我的电脑还是卡住啊，目前还是卡住，哇，糟糕，没办法给大家看了。好，那没关系，反正呢，今天礼拜2我们这个气象上架完之后呢，我们在礼拜3的时候呢，晚上会有直播。那礼拜3晚上直播的时候，我们再来分析、解析跟告诉大家最详细的一个天气状况，在未来下一个礼拜，也就进入9月以后，我们的天气系统会是怎么样的一个趋势的变化。不过整体来说的话呢，其实在现在的这个时候来说，时序已经开始逐渐的要进入9月的时候，大家会发现到一件事情，晚上的温度的状况来说，已经开始没有像7、8月那么的酷热，晚上温度已经开始有略降哦，开始略降一点，大概降1到2度。那白天的温度状况呢，以目前资料来看的话，大概到9月初的时候呢，开始会有一些这个北方的系统，大概在9月3号、4号以后呢，有点微弱的东北季风要开始增强，所以呢，你会注意到一件事情，就是到了你大约9月中旬以后开始的温度的下降的幅度来说，相对的就会比较更为明显，因为最主要呢就在于说天气系统来说已经开始进入处暑后，已经开始要进入秋天之时，所以我们可以注意到在未来的1个礼拜，先来看这边好，来可以看到未来1个礼拜的北部地区还是属于一个晴朗的天气，只有零星的午后雷阵雨啊，在周2、周3、周4会有一点点，当然周5、周6、周日到周1都是晴朗的天气啊，因为最重要一点，这个是只有零星的午后阵雨在山区部分，但到了中部地区来说的话呢，都是属于晴朗天气，可是在周4、周5到周6、周日的时候，会有些局部的午后雷阵雨出现。那到了南部地区呢，温度状况来说还是中午偏高。那短暂降雨状况在早晚的时候，其实今天晚上有一点水汽要拉上来的话，就有点机会啊。周2、周3、周4这边会有点机会，周5、周6以后就是好天气啊，因为只有零星的降雨在早晚的时候在。海边部分像南高屏海边的部分会有一点点，可是东台湾的天气就还不错哦。我们可以注意到东台湾的话，基本上来说就是一个晴朗稳定的天气。可以看到，在未来1个礼拜的预报上，全部都是天气晴。所以呢，东半部地区天晴，阳光强；西半部地区有点零星的午后雷阵雨。但整体来说的话呢，我们可以注意到，在未来的话呢，台风系统的整个走向来说呢，它将会在逐渐的在日本的，可以看到这里哦，来我们看看动态的能不能到，现在有动啊。刚刚卡住了，看没？它逐渐的从日本这边北上以后呢，可是你可以注意哦，在模式预报上面来说，这个系统可能又会在日本的近海打转，因为最主要太平洋高压偏弱，然后呢，北方的锋面看牵引着它往北走之后，如果顺利往北的话，那整体来说的系统就会很顺利的往北边的上去。但当北上之后呢，当然如果你是要前往日本的朋友，第一个航班的部分在这个礼拜可能会受到一些影响。第二个呢，你会注意到一件事情，当整个系统开始往北移动上去之后呢，整体的天气系统来说，相对的
的在高纬度地区，像韩国、日本，也因为北方的冷高压已经开始逐渐的下来，冷空气的强度也开始逐渐的要增强。那对于我们来说，其实这边你可以看到，在这个洋面上面来说呢，南海这边水汽还是多一些。另外在太平洋面上这边的话呢，基本上来说，这个系统上去之后呢，目前看来至少在未来的2个礼拜呢，还没有一些明显的发展的趋势的系统可能会出现，所以整体来说的话呢，未来2个礼拜我们都是属于还是温度比较偏高的状况。那整体的话呢，倒是到了礼拜9月3号、4号之后呢，可能会北方有一点点微弱的东北风的增强的趋势的机会有可能。那当然整体来说的话，到下个礼拜之后还是要注意，在9月份以后的话呢，相对的还是会有一些这个热带扰动，因为我们一般来说台风季在8月份到9月份，那会不会接近还要看环境场的状况。那真正要的台风季的台风的量来说，现在目前是10个嘛，所以如果就正常今年有24个的话，那还有14个要等着生成。那当然不一定都来台湾哦，可是呢，相对的就是对于我们来说，我们还是要特别提高警觉。那等到了10月份以后的话，相对东北季风再度增强的时候，那台风要接近的趋势跟机会来说，相对就会偏低了。好，那讲到这个部分，等一下准备坐火车回台北了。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风景哦，可以注意到。好，可以看到，在这个整个目前的话呢，在这个山脉的部分来说，云层已经发起来，大家可以注意啊，在这个花莲这边的纵谷山脉的部分，那你可以看到，在我们比较靠近北边一点的话呢，可以看到那边的山有一些白白的那个，就是因为之前403强震之后呢，有一些崩塌的那个山壁的部分裸露出来，这个岩石的部分，因为绿草那些都已经被弄掉，被这个崩塌面给拉下来。可是可以看到，在整个山区的午后的对流云层发展，好像看起来已经快要起来了。所以呢，整体来说的话呢，今天下午仍然是注意的是南投啊，还有包含了嘉义啊。台中山区啊，会有午后阵雨，因为这边翻过去就台中山区哦。那花莲这边来说，就是一个晴朗高温的天气。对了，许多同学们要把握暑假的最后时刻的话呢，如果你这段时间要出去游玩，要注意山上的话，下午容易起雾，山区行车要注意。第二个，西边的活动朋友要注意，山头顶上乌云密布，赶快离开西边，因为呢，可能溪水会有一些这个山头下了山巴猴会有暴涨状况，主要在西半部啊。东半部地区就是阳光强，非常强，防晒的工作不能少。那目前来看的话，整体来说，高温的状况来说，在未来1个礼拜都是持续的。好，祝福大家有个愉快的一周。那我们明天今天礼拜二，我们气象会上架。那我礼拜3的时候会回到这个主播台，那继续告诉大家最新的天气讯息。那我们礼拜3晚上的时候呢，就来直播。那直播的时候呢，当然也来讲一些这个，我把一些影片整理一下，就因为我在海面上有拍一些很漂亮的那个。领航鲸的画面，还有包含了屏蔽海豚的一些这个影像，那来分享，跟大家这个分享来看看。不过花莲真的是好山好水好地方，还不错。那只是在于说，如果大家要过来的话，我还是强烈建议，像我的话，等一下就要坐火车回去。坐火车会比较安全啦。因为整体来说的话，台铁它把整个轨道的部分都已经做得还蛮不错。那只是说有一座桥梁，因为这个之前台风吹。被这个破坏的关系，所以有一段是属于单轨行驶。那单轨行驶那边速度会慢一些，所以相对的可能会这个时间上来说会有一点点这个 delay 到。那可是至少就是在天气好的时候走苏花是可以的。那我建议中横就不要进去哦，因为中横其实路况来说的话，相对的风险度会非常的高。下雨会容易掉石头，天气晴也会掉哦，因为天气晴的时候，相对的石头里面的泥巴跟水的饱和度变低的时候，它也有可能会掉下来。所以我还是强烈建议中横的部分，虽然路会有走可以通，可是整体来说的话，风险度来说也就比较偏高。当然，快快乐乐出门，平平安安回家。好，那祝福大家有个愉快的一周，那我们就台北见喽，拜拜。